在耶和华的面前有尊贵甲威严，在伊的所在有欢迎甲欢喜。百姓中的民族啊，恁着将欢迎应当归乎耶和华，归乎耶和华，用伊的名所应该得着的应当归乎耶和华。着早礼拜来到伊的面前，着用圣洁的尊他敬拜耶和华。贵重请起立，咱坐了。使徒圣经，使徒圣经，我信上帝，万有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圣母玛利亚出世，伊遵守耶稣天台受苦，经受的死，埋葬和灵骨，第三日对圣中。亲爱的主耶稣，阮感谢你，伫清早时，搁一遍主持阮来到你的圣殿敬拜你、祷告你。感谢你清洁阮的心，伫这黑暗混乱的世俗当中，步步在认定主耶稣的话，做阮路上的光灯，引导阮行公义的路。我阮的眼光倒转来归向你，成做阮内面的宝贝，比世上的钱财、权势、地位搁较美好。搁予阮看重阮甲上帝的关系，常常效力主耶稣基督，伫十字架顶流宝血受死来赎咱全人类的罪，予信靠伊的灵头生，嘛予阮爱传讲即个故事，做基督的精兵，来予别人，来甲别人分享基督福音的好消息。主啊，我嘛要来感谢你，保守阮每一日的脚步出入平安，予阮还佫有活命甲尊贵。会当工作，会当服侍，阮要对遮个通常个代志当中来体会着主耶稣基督，你是稳定、平安、甲喜乐个源头。而且，阮要同心合意，为着永福教会头前个路来恳求主伫引带。感谢主，你赏赐王牧师甲林团长来到教会来带领永福教会大家庭，无论是长执、团契、干事，甲所有个兄弟姊妹，拢会当成做基督内面。互相帮助的机体，嘛，予阮彼此相疼，搁为着身体欠安，心内有忧伤、痛苦、背担担的人来祈祷，阮就主要所祈祷，伊伫患难中亲身来安慰、医治、甲因同在。只是求圣神掌管阮所有的心思意念，顺服主来尊探主的旨意。阮从礼拜进行，拢交托伫主的手中。祈祷、恳求、感谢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尊名。阿门。上帝要求上主，到我们的上帝面前来荣耀你。城门啊，要打开。
这位荣耀的君王是什么人？是上帝的救主。这声，伊是伊是万人的救主。声门啊，就拍开。声门啊，就拍开。这声，荣耀的君王要进来。这位荣耀的君王是什么人？是万人的救主。这声，伊是。